Hello，大家好，我是主播小云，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科索斯的 T1。那它有6种音效。么么哒哇！接下来为大家示范唱歌功能。是什么让我们遇见的？是什么让距离更近的？多奢求你多好，再多给我一点微笑。你只是一个过客，从我的世界路过，不敢太多不舍，怕你看出我难过。也许我想的太多，却不能给你什么。努力把伤心变小，笑容变多就好了。我只是个陪伴者，陪着你伤心难过，寂寞它每天数着你那么多的失落。你想要什么你说，只要我现在有的，我们之间的点点滴滴，我一直都记得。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这个克索斯的 T1 T1 手机直播音效卡。那这边我们拿到这个手机直播音效卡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开关跟插孔，我们为大家稍微做介绍一下。那现在我们使用的麦克风是麦克的 UP995那最右边的插孔呢，我们看到现在这个是我们的直播接口直播这条线呢是接到我们的直播手机的。那右边出来第二个是伴奏孔，那伴奏孔是像现在我们接这个天籁 K 歌欢歌的这个伴奏孔，在这个右边出来第二个，然后这个到这里这两个是像电脑的这个耳机孔，或者是这个喇叭孔这一端，你可以接苹果电脑Windows 电脑都可以，或者接另外一只平板。那像现在我们是接另外一个伴奏手机那这样也是可以的。这个右边出来第三个孔呢，这是麦克风的插入孔你可以像使用 ISK-AT100 啦、S500 啦麦克的 UP660、770啦那当然，如果你使用一些需要换向电源的这个麦克风，像铁三角的2020啦、035 4040这些，或者是 AKG 的一些 P220 这些你这个当然这条线要先去接换。这个麦克风先去接换向电源，再来接它。那最左边这个现在是蓝色的这个插孔这个地方呢，我们是插了一个耳机耳麦耳麦。当然，如果你是在路上或者说不需要麦克风的时候，直接用耳麦也是可以直播的那我们看到下面这边有个开关，电源开关跟蓝牙开关。那 USB 孔是充电孔那耳机孔是另外一个耳机孔。那电源如果长按3秒，电源就开跟关。那这个短按1秒的话你看我们现在按了短按一下，它全部的灯都亮了，表示说我们可以调查我们这个 T1 它现在剩余的这个电量轻按一下，它就知道现在电量是多少如果是比灯数比较少，当然就电量比较小。那如果这边的开关按2下，快速按2下。这时候我们发现这个蓝牙开关是在闪烁，表示呢，我们不要接这个伴奏线了，直接伴奏手机开蓝牙，可以跟它配对配对可以成功的话，我们就不用这条线，直接伴奏手机由蓝牙传到我们的 T1。那按2下呢，这个灯就不闪在蓝牙就没有再配对了。好，那再下来呢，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这个混响的按键，的话，像现在我们是用喊麦的模式。那如果你用流行是这样的，那 KTV 的话声音又不一样所以这边基本上混响是有这个喊麦低音会稍微加重一点，
流行还有 KTV 这3个来做。那如果都一要聊天的话，我们建议你使用这个喊麦模式来做，跟一般文养聊天的时候使用。那这个是混响的开关。那再来呢，我们会看到这边有这个变声的开关变音它这一共有3个变声，一个是变男生变男生是这样，比如说我们唱原来你是我最就像这样。那变女生的话变这样，原来你是我最想。如果你用魔声是这样，原来你是我最想，就这样。这是变声的部分，我们可以发现。好，那我们再把它变成一般的这个喊麦。那当然这边还有6个特效，比如说像笑声，再来是么么哒，么么哒哇，那再来是乌鸦，再来是掌声，那再来是机枪声，那再来是猴子笑。大概就是这个是6个特效，还有3个混响。那这边还有一个开关叫切换。那切换是说，我们如果切到话筒，那话筒的声音是这样。那我们在这边来切换话筒，到底是要大声，就有加跟减。如果要小声，这个就变成这样子，小声。话筒现在，现在话筒声音又变比较大声了，有没有？好，那这样子呢，我们就大概知道了现在是喊麦的模式，我们高音是调大的，那低音呢是调比较小的，这样是比较清楚的声音比较清楚的声音。那这时候我们切换 KTV 是这样的，喊麦是这样的，流行是这样，这样3个声音其实是有不一样的如果有，这是 KTV。如果有一天我们再见面，时间会不会倒退一点？那再喊麦。如果有一天我们再见面，时间会不会倒退一点？那这是流行。如果有一天我们再见面，时间会不会倒退一点？是加跟减。那你当然把切换这个地方把它切到高音，那表示这个麦克风的高音会加强。比如说我们现在把麦克风高音加强8遍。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海，那把高音下降，把高音下降，把高音下降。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海，这高音下降的时候，那我们把这个低音加强把它先切换到低音，然后把低音加强按到比较按好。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海，那我们想把低音减弱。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海，所以我们在这边有个技巧，比如说你把它切换成高音，高音变大，高音变强，比如说你现在高音现在是变亮，有没有？高音变亮，那这时候呢，你再把它切换到低音，低音只要把它变弱，这样把它变弱，变成高音最大，高音最大，低音最小，这时候你会它的歌声会变这样。如果大海能够换回，这是喊麦的模式。那我们如果把它切换成 KTV 的模式，就变这样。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海，就让我，有没有？这样就是在 KTV 的时候，你可以按高音最大，低音最小。当然，你可以反过来，变成高音最小，低音最重。比如说你现在这个高音调小，低音调大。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海，就让我用一生等待。如果深情往事你不再留恋，就让它随风飘远。所以你会怎么变换呢？就是
就是由你自己来做决定。那我们把它切换喊麦。那我们这个切换呢，还可以切换成这个耳机啊，这当然是就是耳机的大小声啦啊。那伴奏也就是伴奏，它本身会大小声。那伴奏本身会大小声，也就是说，一般我们这个伴奏是由这个伴奏手机或伴奏电脑来调大。那在这里也可以调至伴奏的大小声。那另外我们可以切换到直播，直播的话就是网友听到声音的大小声啊。那所以这边有个技巧啊，比如说你可以把直播的音量开到最大，现在开到最大。那你自己听到的耳机声音呢，可以关小啊。你耳机的切换呢，你可以把它切换成耳机这样的。那这样子直播的时候，网友听到的声音是最大，可是你听到声音呢不是那么大啊。这个一些功能呢，比如说像一些音效卡也是现在有分别了，就是说网友听到的声音跟你自己听到的声音的音量是可以分开的啊。这个是比较科学一点啊，因为有些网友有需要这个需求啊。那再来呢，比如说像闪避的话，当然就是大家熟悉的，就是说，一唱歌的时候呢，这个伴奏就会变小声，伴奏就会变小声啊，或者是伴奏就会不见了啊，只剩下你的声音，那这是闪避。那电音的部分呢，我们跟你讲，啊，这样有不同的调性啊，不同的调性我们唱起来会不一样。比如说，我们先唱电音，这个是降1大调。应该是我不该问，不该让你再将往事重提，只是心中枷锁，该如何才能解脱？脑子换一个，这是 F 大调 ，F 大调唱电音是这样。应该是我不该问，不该让你再将往事重提。只是心中枷锁，该如何才能解脱？这是G大调，这样子。应该是我不该问，不该让你再将往事重提。只是心中枷锁，该如何才能解脱？啊，这是降G大调啊。如果像现在这个灯一这样闪的话，表示呢这个电量是不够的，那就是说我们要准备要充电了啊，充电才行了，不能够像这样子啊。那这样，最后一闪这一排灯在闪的时候，表示我们电量已经在25% 以下了，我们要赶快呢把这个插头呢让它能够充电啊，比如像这样子。啊，那充电的时候，这边灯会亮红灯，啊，那这时候呢，我们会发现，我们来检查一下，啊，电就开始要充电了，啊，那这样电就够了，啊，这就是慢慢让它充电，啊，那整个的使用办法呢，还有一些使用的这些细节呢，还希望大家能够参照这个网络上的说明，啊，做图片呢，做更详细的了解，那谢谢大家。